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今天我们一块来看一个佳能微单口的7200，它是 F4 光圈的，就是那个小可乐罐。粉丝描述的故障是摔过以后出现了不能自动对焦的情况，它这个变焦还是比较顺畅的，看来摔出内伤了，我们马上检测一下。最近有不少朋友把镜头拆得稀碎，然后问我怎么装。其实拆镜头你需要模块化的去拆，拆开以后发现哪里有问题，再把哪里拆散了去修。以这支镜头为例，我们先拆掉卡口的密封圈，再拆掉卡口，然后就是拆主板了，再拆掉主板。这个镜头的 AF 环比较高，我们把它拆下来。一般到这步大家都麻爪了，就不知道该怎么拆了。大部分镜头拆过主板以后，我们就要拆它的变焦组了。变焦组有一个变焦环和内筒是联动的，我们需要把它拆开。你看这个镜头就在这个位置，我们把它拆下来，拆一下变焦杆。现在来看变焦环跟里面就不联动了，然后再把上面的固定螺丝全部拆掉，这一组应该就可以拿下来了。拆一下变焦组，这样内外我们就把它分离了。这支镜头粉丝描述的故障是不能自动对焦，我们收到以后检测是过不了自检，所以我们要拆它的对焦组。对焦组就是后面这里，这支镜头我之前也没有拆过，第一次拆。但是结合7200 2.8 的经验来说，对焦组应该是从后面就能拆下来，所以我们先拆掉后面的定位柱试一下。首先解除排线锁定，再拆掉后面的定位柱，然后慢一点试着拆出对焦组。这个对焦组和 2.8 的差不多，都是由两个声波马达驱动的。因为镜头摔过，所以我们首先要检查对焦组内的镜片的形成是否正常。先来拆下两个声波马达，然后推动对焦镜片，感觉对焦镜片还是比较顺畅的，没有阻碍。但是我发现一个问题，这个位置是它的对焦传感器，然后下面是一个可以反光的对焦检测条。可以看到不管我怎么去拨这个镜片，这个条是走不到头的，这个不对，说明里面应该有什么东西卡住了。我们把对焦组拆开，然后看一下对焦镜片，还确实有问题，有一个固定支架歪了，这个应该是摔的。它这个位置坏的不严重，所以我们通过加热然后给它归位。归位以后我们装好对焦组，然后再拨动镜片，可以看到这个对焦检测条是可以全部走到对焦传感器下面的，这才是正常情况。看到这儿，你是不是感觉这个问题特别简单？但是不要高兴太早，因为这支镜头来我这之前在别的地方检测过，而且故障发生了变化，所以我们装进来测试一下。开机，机器没有反应。我们重新装一下电池，可以看到防抖已经启动了，但是机器还是没有反应，说明自检还是没通过，涛声依旧啊。然后呢，我们拆开整体的检查一下吧。我们把镜头的关键部件连接在机器上，然后开机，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声波马达运动，另外一个不动，那问题应该就出在它身。我们拆下声波马达，然后检查排线没有断，然后测量数据也都正常，然后再观察马达接口的排线。沿着这个排线我们来观察这一路上哪里有问题，还真发现了点问题。排线的根部有几条断了，把它翻转过来我们可以看得清楚一些，是几条比较粗的线，应该是供电线。我们把它接好然后测试一下。同样的测试方法，我们可以看这个马达可以动了，这个时候屏幕已经亮了，有光圈数了，已经通过自检了，但是我没有录上。然后全部装好我们再来测试一下。全部装好我们开机来测试一下。开机以后自检很快，然后200端拍照正常，但是能听到马达的噪音好像是有点大。但是发现变焦到其他端的时候无法正常合焦拍照，只有200端可以拍照，说明还是有问题。被我说中了吧，不能高兴太早，我们再把它拆开。马达的噪音大只有两种可能，要不是行程受阻，要么就是张紧度不够。刚才我们把行程的问题已经解决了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要看一下
声波马达的张紧度。正常情况下，这个声波马达应该是很紧的，但是这个就很松。再来看另一个，这个推动起来就比较紧。那我们就把这个比较松的给它调整一下，然后全部装好。开机自检非常快，然后70端拍照都正常。我们再试一下100端，对焦速度很快，拍照正常。135端同样是这样。再试一下200端，基本的功能是正常了，还差最后一个环节，就是检查成像的问题。如果效果不好，还得调。